听说最近这个华为又赢麻了，几十万一台的折叠机呢，我是没得机会修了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们只能来修一下这个 Mate 60 Pro 吧。字条呢简简单单，进水，然后呢后面写的是进淡水，官方换过屏。机主的首要诉求呢，就是需要手机里面的资料。看一下这个角落这里，像狗啃一样，实在是不知道这个机子经历了什么东西。而且机主描述这个机子是去过售后的，这是从售后出来的，看这个样子也不像啊，绑成这样。但是我问了一下，他说确实是售后搞出来的。然后售后呢说是主板修复不了，所以呢也就保不了资料。换主板呢，先不说钱的事，主要是换完之后资料就没了。所以他才会到我这里来。能用得起这个机子的，肯定不是一般的家庭了。不差那点钱，但是呢，重要的是要资料。来看一下有没有救吧。本来这个机子呢，说实话，拆屏幕很容易黄泥巴掉进裤裆，也就是容易拆坏。谁拆谁知道。但是呢，它这个因为可能本来就拆过，以后粘的不是很紧，加上这个壳子呢又是缺角的，所以呢拆起来并不费什么劲。既然售后都已经判定是主板问题了，就不用多想其他，直接拿出来看一下这个主板成了什么样子。这样子看的话，确实是有腐蚀的痕迹。这些测试点呢，看都已经腐蚀黑了。在这里顺便科普一下，现在的手机呢不像以前，如果你需要保资料的话，必须要把手机弄开机来。它不像以前把内存拿出来读就行了，因为现在是互联网支付的时代，你是不可以直接读的。而且要确保内存和 CPU 都是好的，因为它是加密整套的，只要有一个坏了，基本上就搞不出来了。来看一下这个位置呢，它就有腐蚀，黑黑的这些屎黄色的，这里有明显有烧过的痕迹。接着往下看，还有这里，这边边角角都有一些，这些电解质肯定会影响。大略看了一下呢，其实也不是特别的严重。还有这底下这些，这里面稍微严重一点点，而且呢这个是被挡住的，等一下呢肯定要把这个铁片剪掉，不然的话你洗不到。这个就像洗澡要脱衣服一样，单单这样刷是刷不干净的。看这里面腐蚀的挺严重。那接下来呢就开始处理。像这种芯片呢旁边有腐蚀的，必须要把芯片拆出来，把里面洗干净再装回去。这就是为什么主板进水不可以用超声波洗，懂的自然懂，不懂的说多了也没有用。一句话总结就是，如果不把这个芯片拆出来洗，直接用超声波洗的话，就像穿着衣服穿着裤子洗澡一样，不管你怎么洗都是洗不干净的。而且洗完之后呢，你不知道哪里有问题，再修起来可能就很蛋疼了。那把这个拆出来之后刷一下里面，先搞这个印刷刷两下，如果不够干净呢，接着再用另外一把刷子。这就是为什么维修师傅都有2把刷子的原因，没有2把刷子肯定干不了这个活。
大概洗了一下，感觉比较健康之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电流。经过水的手机呢，必须是这样，不能先上电，因为如果你一拿来就上电，可能就修不好了。来看一下这个电流呢，0到30多一直在跳，而且呢，我能听到它一直在有个哒哒哒哒的声音在响。这种情况呢，很有可能就是有短路。海思的供电线路呢，其实测起来应该是比较容易的。看过我之前的视频呢，就知道从源头开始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第一端，也就是电池座这里，这肯定这个地方不会短的话，它应该就是直接大电流，300多正常。你接着呢测第二端，第二端呢200多也没短。接着呢再测第三端，看这里呢就不正常了，说明呢这个第三端有短路。华为 Mate 60这款型号呢，有一个很容易坏的电容，在第三端的电容，一般呢是在这个位置。我们来图纸来看一下，是这里这一个，这个位置这个电容非常容易坏。但是呢这一台呢它并不是这一个，它是在这里这一个，在上层，用热成像很容易就能找出来。但是呢我忘记拍了，刚刚反正就是这个了。那现在再来测一下第三端呢，就不短路了。但是看了一下电流呢，它还是一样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刚刚第三端短路肯定是没有错的，但是它引起这个问题呢，可能还有另外的原因，那还要继续找。那刚刚呢，我们已经排除了这个短路的问题，它现在不短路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时候需要测一下电压正不正常。同样的，先测一下第一端 4.2 没错。紧接着呢，我们来测第二端，看第二端这个电压就不正常了。好像压根就测不到，这个不太对。能测到0点几伏、1伏，有的时候不太稳定。我们换一个位置来测一下。1伏左右，它虽然不短路，但是呢，它电压并不对，说明它这条线路还有问题。这个时候我们在第二端直接上电，再来看一下，应该能看出点什么来。一上电呢，它就漏30多，然后呢就掉下来一点点。这个第二端上电，这是不正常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在热成像上面看一下，直接上第二端上电来看一下。我已经看到一个芯片，它一直在闪。因为我上电的时候一边夹一边拿掉的话，你看这个位置，这个芯片，它就在闪，它一上电就会有一点点红。看这个是 NFC 芯片，刚刚被颜色那个会闪那个芯片呢，就是这一颗，这一颗是 NFC 芯片。这个问题的话，红米就是小米的红米手机就很多这种情况，修过的同行应该都知道，就是第二端又没有短路，然后呢，但是它电压不对，就是这种情况。弄完之后我们再来上电，再来看一下，它现在不漏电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开机电流对不对。它现在已经能开起来了，
把该做的做完之后，这个时候就需要看它有2个问题，一个呢是屏幕好不好，第二个呢是能不能进系统。那老天爷还是赏饭吃的，触摸是好的，显示也是好的，到这一步呢，基本上就稳了。好吧，今天就这样，感谢大家，再见。